他们失去了作为男人最基本的生理特征，却站在帝国权力的最核心处。他们是后宫的看守者，却也是君主最信任的耳目与刀锋。他们是不男不女的中性人，但也曾左右国家命运。他们是被阉割的人，却在某些时代成了阉割这个国家的手。这是一段令人不安却又真实存在的历史。我们称他们为宦官，或更通俗的说，太监。太监制度是中国古代最为残酷也最具讽刺性的制度之一。它表面上看是后宫防范淫乱的安全装置，但其实质是皇权对权力体系的一种极端控制方式，是封建王朝内部对人的改造与剥夺，是把一个活生生的男人变成工具的文明怪胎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制度并不是偶然为之，而是被精心设计、反复实践，并持续了数千年，成为古代帝制体系中极其稳定的一部分。要理解太监制度的成因，必须回到它最初的历史起点。宦官并非中国的原创，早在2000多年前的美索不达米亚、波斯甚至古埃及文明中，就有了对男性进行阉割以供奉王室的做法。而中国太监制度的正式成型，大致可追溯到秦汉之际。史记中曾提到，秦始皇身边已有成规模的宦官系统，而到了汉朝，宦官不仅负责后宫，更开始涉足政治、军事与外交领域。从守门人到权力掮客，这场演变不过用了100年时间。我们常听说太监是为了防止后宫乱搞，是保护皇室血统的必要牺牲，可这只是最表层、最便于大众接受的说法。实际上，真正的原因在于制度性的安全焦虑。古代帝王高高在上，权倾天下，却也正因如此，活在深深的不信任中。他不敢完全信任文官，因为文官有士大夫气节，讲道德、讲礼法，动辄以死谏君，本质上是天生不服的潜在对抗者。他也不信任外戚，因为外戚有娘家、有宗族、有权谋，一旦得势便形成外戚干政，甚至危及皇权。他更不敢信任武将，有兵在手便可拥兵自立。三国两晋以来的经验早已证明，这是帝王最大的心腹之患。于是太监应运而生，这些被阉割的人失去了性能力，也失去了组建家族的可能，无法与外人结党营私，没有后代可继承权力。他们没有根，就不会生枝，没有枝，自然也不会成林。在皇帝看来，这是一种彻底无害的人类。这种制度化的制造无威胁人类的做法，是权力极端不安全感下的一种生物级安全策略。它彻底消除了统治者对权力失控的焦虑。你不可能背叛我，因为你连自己都不是完整的人。这种控制逻辑在明朝被发挥到了极致。朱元璋虽然生前还试图限制宦官权力，但他的继承者朱棣却彻底打开了太监干政的大门。明成祖设东厂，授权太监兼情报、司法、惩戒三权。从此，太监不再只是看门人，而是成为拥有实权的朝廷之爪。此后，从王振、刘瑾、冯保、魏忠贤直到清末的李莲英，宦官一次次被皇帝委以重任，一次次攀登到权力巅峰，然后又一次次跌落，被清算，被诅咒，仿佛整个封建社会在不断的重复一场制度轮回，制造怪物，依赖怪物，被怪物反噬，诛杀怪物。更残忍的是，太监并非天生的怪物，而是社会制度有意识的制造出的人造工具。他们并非自愿阉割，而是多数出身贫寒，被拐卖，被胁迫，甚至自幼被父母断根卖入宫中。这些孩子往往在7、8岁就被送进黑衣手中，接受极为粗陋的手术，没有麻药，没有消毒，只有利刃、灰土与木棍，一刀下去，生死未卜。活下来就是宦官，死了就是废料。史书记载，清代阉割术后死亡率高达40%，许多太监手术失败，终生尿失禁，剧痛不止，甚至精神崩溃。更有讽刺意味的是，这群最被人鄙视的中性人，却有时成为最高权力的执行者，甚至成了压迫百姓、监视官员、诛杀功臣的利刃。他们不需要考科举，不需要读书写诗，甚至不需要为人处事，
只需要忠君。他们的存在本身就是对正常人际伦理与社会机制的极端反讽。太监之所以能上位，是因为他们不再是人。那么，为什么太监总容易专权？其实并不是太监比文官更坏，而是因为他们比文官更彻底的把命运交给皇帝。文官在中，也有自尊，有家族，有底线，有时还会讲些先天下之忧而忧。而太监什么都没有，他们唯一的归属就是皇帝个人。皇帝把他们捧上天，他们便上天；皇帝叫他们杀人放火，他们便无所不用其极。从制度角度看，太监是皇帝意志的化身，而一旦皇帝昏庸，太监便变成了昏庸的放大器。魏忠贤就是这样一个例子。他不是多聪明的人，也不是什么政治家，更不是什么改革者，他只是一个极端聪明的听话机器，听皇帝的。他善于构建忠诚网络，善于制造恐怖气氛，也极善于把忠包装成政绩，结果便是整个朝廷变成了一张魏网，世人晋升，沿路堵死，社会凋敝。而这并非魏忠贤一人的错，而是制度的错，是这个社会长期放任非人者掌人权的结果。但我们不能只看那些权倾朝野的太监，绝大多数太监终其一生都只是帝国阴影中的活工具。他们没有名字，没有家乡，没有后人，他们日复一日的跪、站、伺候、请安、回话，他们的一生是别人权力中的背景印。清朝末代太监孙耀庭临终前回忆说，我们不过是人家用完就丢的擦屁股纸，那是一种何等的悲凉，一生被制度否定为人，却还要自我否定才能活下去。最令人心碎的是，这种制度竟然维持了2000多年，跨越数十个朝代，数百位皇帝，亿万百姓竟然对此习以为常，甚至许多史书中仍以忠诚有功来褒扬那些好太监。我们太容易忘记，这些忠诚的背后，是被阉割的躯体，是自我异化的代价，是整整一个社会为了维护皇权稳定所付出的非人性牺牲。这不是个别人的悲剧，而是整个制度的悲剧。当一个社会要靠阉割人性才能保证权力运行，它本身就是在行尸走肉。而当我们今天回头看，是否也该扪心自问，是什么样的体制需要一群不能生育的人，才能确保自己不被挑战？为什么几千年来，我们竟然如此坦然地接受这种人造阉人制度？我们反思太监制度，不是为了给历史翻案，也不是为了取消古人，而是为了明白，一个文明若要健康延续，必须建立在尊重人的基础上。完整的人有思想，有情感，有独立的人格，而不是被制造为驯服工具的半人。太监制度是中国古代封建社会最冷酷的发明之一，它揭示的不只是宫廷秘辛，也不仅仅是性别残酷，而是关于权力、制度与人性的永恒拷问。它提醒我们，当制度需要以废人来维稳，这本身就是最大的制度病灶。历史从不只是过去的记录，更是现实的镜子。愿我们从太监制度的黑暗中照见人性该有的光芒。如果您喜欢本期内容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分享。如果您有不同的观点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期见。